新剧《那些我爱过的人》将会接棒降魔滴 2.0 时段和大家见面，而片尾曲《我输不起》就由哈娜菊子乔献唱。这天他就连同型男拍档拍 MV。 哈娜自曝甚少可以和年纪比自己大的男性合作，所以他也有点不知所措。我觉得这一次有一点不同，之前就是大部分的男主角都是非常非常的嫩、啊、非常对，好像小朋友啊，很可爱这样子。然后这一次是比较成熟一点点，我是第一次，对，除了你喜欢硕缓那个也是比较成熟，但是我跟他只有一点点戏，这一次是比较多。哎，那你自己是比较喜欢年纪比较成熟一点的男生，还是比较young一点的？我都可以的，我觉得爱情是没有分年龄，没有分，所有都没有分，所以就是最重要是自己喜欢。那你最看重的是什么呢？外表。因为为什么女人就以为就是看外表很肤浅嘛，但是不是，因为看外表是最真实，然后再慢慢看他的内心。对，就是那你是一见钟情型的吧？就是一定是我基本上我都是一见钟情，然后我就去追他。你去追？对对，因为我一眼就喜欢，我就会追。这次新歌 MV 的内容竟然也是哈娜的亲身经历，难怪她唱起来也特别投入了。莫慧这次的歌曲呢，就是有一些就讲到感情当中肯定会变淡啊一些。对，那你自己是不是也有这样的经历？一定有，因为我是一个很长情的人，我很喜欢，就是我觉得一旦你找到一个喜欢的，你要一起一辈子的人。但是我觉得发现，我不知道是男生女生的关系，对方一定会慢慢的变淡，然后慢慢的已经不想跟你讲话，然后所有他以前做的事情已经不会做，所以我就由他走吧，情愿他离开都不想他留在这里。经过一段在家抗疫的长时间，哈娜就说已经充分养精蓄锐，准备投入新剧的拍摄工作。最近就是很开心，因为快要入那个剧里面 做一个角色，就是真正 去演一个角色，很紧张。对，很好奇，透露一点点。我觉得这个角色跟我的形象有点像的，她是就是蛮斯文的一个女生，然后也是她的工作也是蛮文青的。好了，没有了。蛮文青，好想猜啊。对，工作蛮文青，原画家吗？就是类似。我觉得你上次是做个画家，也是这样子来工作的一个女生。